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儿童智慧课堂。现在给大家讲的是德商故事。德商，简称为 MQ， 是指一个人的道德人格品质。它包括体贴、尊重、容忍、宽恕、诚实、负责、平和、忠心、礼貌、幽默等一切美德。品德胜于知识，较高的德商是一个人的立身之本。人能自律，方能持续发展。拥有高尚的品德修养，才能赢得别人的尊重，才能获得最大的成功。好了，小朋友，听小故事，长大智慧。我们的精彩故事马上就要开始了。高级德商一点通。在一个团队之中，我们要团结起来，为共同的目标而努力，心往一处想，劲儿往一处使，才有可能获得成功。群鸟的命运。在一个森林里，生活着很多的鸟类，它们生活得无忧无虑，十分快乐。有一天午后，森林里空气格外清新，各种鸟儿都在争先恐后地唱歌。这时，一只老鹰发现山坡上有好多小米、小麦等好吃的谷物，于是它就飞了过去，贪婪地吃了起来。其他的鸟儿也相继看到了，一开始还都不敢去吃，后来看老鹰吃得很香，也没有什么危险，就陆陆续续地下去吃了。鸟儿们平时大多以吃昆虫为主，今天突然吃到了谷物，别提有多开心了。所有的鸟儿都没有去思考这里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谷物可吃，它们只是不停地吃着吃着。这时，在毫无任何征兆的情况下，一张大网从天而降，正在吃食的鸟儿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就全被罩在网里了。群鸟一下子惊呆了，它们立即明白了这是一个美丽的陷阱，但后悔已晚。群鸟惊慌失措，乱飞乱撞。这时网收得更紧了，鸟群里哭声一片。正当鸟儿们六神无主的时候，老鹰说话了：都不要惊慌，咱们这样乱飞，只有死路一条。都听我的，咱们统一用力，往一个方向飞，一定能逃出去。老鹰的话很管用，群鸟立即停止了活动。只见老鹰用力往上一冲，群鸟这时同时起飞，那网就被鸟群顶着飞向了天空。捕鸟人一看慌了神，于是就在下边穷追不舍。他想，至少能追回自己的捕鸟网。鸟群越飞越高，他们的心情才稍稍放松了一些。老鹰说：咱们把飞行的空间拉大一下，看能不能把下边的网口挣开。于是群鸟都很卖力地挣撞网口。
但是没有任何意义。网口是有了些松动，但鸟儿还是出不去。多次尝试之后，很多鸟儿都失望了。群鸟顶着网在森林上空盘旋着，一圈又一圈，网口也越来越松了。这时太阳落山了，鸟群里开始有了哭声。它们都想在天黑前回到自己的家里，于是它们的飞行方向也开始变得杂乱无章，任凭老鹰凶狠的警告也无济于事。捕鸟网开始被鸟儿撕扯得慢慢往下降落，终于它们合网一起，重重地摔在了它们原来起飞的那块空地上。捕鸟人立即扑上去，抓住了网绳。德商提升课。群鸟被网住，不想被捉，于是带着网逃走。它们能逃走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们团结、心齐，飞行方向一致。而当它们不往一个方向飞行时，就马上成了捕鸟人的猎物。我们也经常处在一个团队之中，这时候我们要团结起来，为共同的目标而努力。心往一处想，劲儿往一处使，才有可能获得成功。